有没有家属陪你来？我父母都是老实巴交的农民，就这么一个儿子，也经不起吓唬。你直接跟我说就行，我能扛得住。脑癌，哎，晚期了。我还能活多久？半年。穷了一辈子，没什么能够留给父母的。我的全部身家，加上我能落得的贷款，加起来有60万。有了60万，妈也不用辛苦种地了，爸也不用去大城市打工生活。我这个当儿子，也只能做到这个程度。爸，这破医院环境也太差了吧！你就是个感冒而已，3甲医院已经很不错了。你，唉，不对，我爸是个农民工，他只是个辛辛苦苦打工赚钱的农民工，他只有每年过年才会回家看我和母亲，他怎么可能是大富豪？儿子，儿子，儿子，过年好啊！爸给你买了2盒方便面，1根火腿肠。爸，方便面啊！哎呀，浪费这个钱做什么呀？爸，过年好呀！爸，儿子，爸，新年快乐！儿子，过年好啊！爸啊，这次就别出去了，儿子赚钱养你。哎，说什么呢？爸还要努力打工，再给你存10万块钱，你就可以呀娶媳妇儿了。爸，我会努力的。爸，是你吗？男孩一定要穷养，小峰，你一定要努力学习，努力拼搏，未来爸爸给你惊喜。男孩子一定要穷养，要吃苦。儿子，爸妈都是为了你好啊，你可一定要努力呀！爸妈保护了一辈子，所有的希望都寄托在你身上了。我一定会努力的。爸爸，上次考试我成绩下滑了2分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爸爸妈妈，对不起，对不起你们，我下次一定好好考，我一定好好考。吃得苦中苦，方为人上人。儿子，只要你努力成才，爸就算是累死也愿意。我其实已经获得了一些成绩，1年以后，我就打算给你一个惊喜，以后你和妈就再也不用那么辛苦了。您每天捣鼓的那些什么论文没屁用，就别跟你爸炫耀了啊！我会更努力。男孩一定要穷养，要吃苦，一定要努力学习，努力拼搏，吃得苦中苦，方为人上人。你可一定要努力啊！就算是累死也愿意，晚期一辈子所有的希望都寄托在你身上啊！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恭喜宿主绑定人生记录系统，系统已经自动记录您从出生之后的点点滴滴，并且现在依然记录你的点点滴滴。系统，我都已经这样，有什么用？本系统还有个功能，在宿主死亡之后，如果始作俑者感到了后悔，并且后悔值达到临界点，系统可以给宿主一次重生的机会。重生。对我没有意义。查出这个病之后，我只想着用所有的积蓄，让父母能够好好生活，这就是我的意义。而现在，他们生活得很好，不用我，
报告，林总到了。收到。再次确认，小峰短时间内会不会回来？林少现在在跟一个老头喝咖啡，短时间内应该不会再回来。千万不能出差错。我将对小峰进行最后一次人生大考验，不能让他发现家里有钱，否则考验就失败了。收到。老头儿喝咖啡，看来他还没有非常努力，现在居然开始喝咖啡享受了。看来以前抓的还是不够严格呀。好，真是太好了！你是我有生以来见过最优秀的青年，没想到啊，你这么年轻，即将斩获诺贝尔物理学奖啊！那还请徐教授尽快验证。你的理论非常重要，我们的验证工作也需要更加严谨。不过你不用着急，你才30岁嘛。我的时间不多了。儿子，你快去医院，你爸被工友送回来，他吐血了，住院了。过了今天就要告诉小凤真相了吗？对，无论他能否通过考验，都该知道真相的。如果他通过考验，我将把他当成接班人去培养。那如果没有呢？如果没有的话，那就让他在家当个富家少爷吧，然后我们想办法再生一个，再重新培养好了。小凤她很努力的，她从小就立志，穷人家的孩子早当家，她的品行端正非常。15岁之前，我将考验他吃苦耐劳的精神；25岁之前，我将考验他坚韧不拔的意志。如今他30岁了，我将对他进行最后一次考验。什么？孝心。我假装得了绝症，需要花很多钱，我看看小峰会不会倾其所有，为我这个将死的老头去治病。小峰肯定会很孝顺，但是他肯定也会很伤心。你不了解他，我这个做母亲的知道，如果一旦出了事儿，小峰拿自己的命去换你的健康，他都愿意。要不停止考验吧，他真的会很伤心的。如果他知道了真相，他肯定会更加的难过。妇人之仁。各单位注意，大家这些年辛苦了。今天我将对我最满意的儿子进行最后的孝心大考验。如果他通过考验，他将最终成为我林氏集团的掌舵人。我也将直播画面贴到了林氏集团公司董事会，董事会的所有成员都可以观看。我还特意邀请了杰出的心理专家，全程观看直播，分析我儿子的表现，并最终为我最满意的儿子打分。收到，收到，收到。其实呢，也就是走个过程而已。林峰这30年的表现一直在我们的监控当中，他每一次都做得非常好。这是我见过最杰出的青年人。你照我说呀，就没有什么必要可考验，也不需要考验，直接就跟林少摊牌，告诉林少真相，直接让林少接手林氏集团就好了。毕竟都演了30年了。也是30年要有个仪式感，要给30年这出戏画一个圆满的句号。那我们可说好了，一会儿全都是满分10分啊。好，满分。一转眼就30年了呀！30年前，咱们整个公司陪着共同演戏，就是为了培养咱们林峰成为集团的接班人。这林峰也算是我看着长大的了啊！是啊，待会儿通过最后的考验，他就会带到这里来宣布他是新的掌舵人呢。哎呀，我都能想到他傻乎乎的模样，想想都好好笑啊！你们不觉得这种方式对林峰太残忍了吗？30年前林总要对林峰演戏，我是拒绝的。培养林峰的方式有很多种，为什么要用这么残忍的方式呢？
哪里错？我就是吃了30年的苦啊！我是林峰的小姨，30年来我看着他长大，在每一个深夜，他都背负着巨大的学习压力。如果我是林峰，直到最后的真相，我会断绝父子关系。断绝？不就是吃了30年的苦吗？他要是知道真相后，他开心还来不及呢，这苦尽甘来了呀！是你们不懂小凤，这你不懂苦尽甘来。儿子，你快去医院，你爸被工友送回来，他吐血了，住院了。都是假的，全部都是假的，你们都在演戏，你们每天都说自己好穷，每天都在给年幼的我灌输巨大的压力，让我努力读书，让我刻苦用功，只要你努力，从小到大，就算是每累死了，天只能睡不到5个小时。我成长了，但30年来的劳累疲惫让我得了脑癌。爸，我晚期了，你满意了吗？但我要死了，你们满意了吗？宿主留在人世还有3个小时的时间。我还能再活3个小时了吗？爸，你是装病，而我是真的即将要离去了。根据预判，宿主的一生被曝光后，您将收获足够的后悔情绪，您将有很大的几率重生一次。不重生了，我真的好累，我真的好累。小峰到医院了啊！快，撤！好。哎呀，这是他在啜泣吗？他的肩膀在颤抖，为什么会哭？小峰，你究竟怎么了？他这是在哭吗？是，还考验什么呀？看把小峰急的，电话里知道父亲住院，吓哭了。太有孝心了，我先打10分。哎呀，儿子，哎呦，你怎么来了？我不都跟你说了吗？我没事的，你不用来。你是患者家属吗？情况不妙啊！哎呀，疼啊！哎呦，疼！哎呦，你看给老人家疼的，他多痛苦啊！真可怜。怎么不妙了？这林总演技啊，太好了啊！这大夫演的也不错。不对，小峰是我看着长大的，虽然我只是他小姨，但一定程度上我比我姐还要懂他。小峰这个状态绝对不对。刚才他是在冷笑吗？刚才他的眼睛是不屑吗？他怎么了？老张，你没有觉得情况不太对劲啊？不对劲儿啊！这个眼神像是种不屑一顾。可能是我们过度解读了，再看看。大夫，你就让我走吧。哎呀，我还要去工地上打工呢。我要是一天不去，哎呀，我就少赚1天钱呀。你先别动，我正看检查结果呢。大夫，你就让我走吧。我儿子都30了，还一事无成。我要多赚点钱，趁着我身体还能动，给他多留一点啊。小峰，
不用努力学习，爸爸打工赚钱，虽然很苦，但是爸爸一定养活你。爸，我知道了，我一定努力学习。呀，儿子又在背书呢，没事的。爸虽然在工地上吃不好，睡不好，又累，但是爸一定呕心沥血的去培养你。爸，你别去打工了，要不我去打工？那哪行啊！你学习那么好，你可是我们老林家未来的希望啊！爸，我一定会好好学习的。好，那爸就不打扰你了啊。爸，把灯关了吧。啊，挣钱不容易，省点电费，我借着月光可以看得见。好。大夫，你就让我走吧，我儿子都30了。唉，真可怜啊，他爸。这么大年纪了，竟还要包养着30岁的儿子。这小伙子穿的光鲜亮丽的，没想到是个吸血鬼。你是林建业的儿子吗？你还有没有良心？今年都30岁了，你爸还在为了你的前程操心。你知道他得了什么病吗？肝癌啊！真可怜啊！可怜的。大夫，我还能活多久啊？你这个是中晚期，还有一线希望。早点开始化疗的话，家里赶紧准备吧，至少要100万啊！这么多！哎呀，算了，大夫，我就存了20万。我儿子都30了，还一事无成，我要把钱留给他呀！小峰，走，不治了！站住！你这是对你生命的不负责！到底是钱重要还是命重要？可是，大夫，哎呀，算了，我这烂命一条，不治了。我要是把钱都花了，我儿子以后该怎么办呢？这孩子，整点报时，您的生命还剩下2小时，请珍惜最后的时光。哭了，林峰哭了，快点醒！看吧，我刚才说你们俩过度解读，你们还不相信。林峰哭了，他知道他爸爸这样，他哭了，吓死我了！刚才我看见林峰他那表情不对，在冷笑，我还以为，哎呦，吓死我了！哎呦，谁说不是了？哎呀，这林总演技也太好了，我都被感动到了。看小峰这孩子啊，哭得太伤心了，闭着眼睛流着眼泪。这待会儿要是知道林总是演的，这小子得是什么表情呢？真的太残忍了。你懂什么呀你？虽然你是他小姨，但我们也是看着小峰长大的，我们不比你爱的少。但我就觉得，男孩子就应该经历这样的磨难，才能够成长。小峰啊，考验结束后，让小姨好好抱抱你。这么多年来，真的苦了你了。哎呀妈，烦死了！反正他待会儿也要回家团聚，干嘛非要让我这会儿来跟他见面？你弟弟从小被穷养，吃了不少苦。今天你老爸考验他最后一次，需要彻底对他摊牌了。等会儿阖家团圆，就要彻底对这30年的培养画上句号了。这个时候，你这个当姐姐的怎么能不在场？那我在家等他不就行了吗？我都给他准备一个盛大的 party 了，我朋友们都到了，干嘛非要让我这会儿来跟你现场？你呀你都不知道你弟弟有多淳朴，有多努力。等会儿他知道真相以后，心情肯定会很复杂。我们当父母的没办法给他过多的安慰，你这个当姐姐的可要好好的安慰他。我知道了，也不知道爸妈和集团的人为什么都这么在乎他，也没什么了不起嘛，不就是吃了30年的苦而已。而我可是名校毕业，海归博士啊。徐教授，
林峰提出了量子隧穿衍生效应，已经正式开始验证了。实验室的同事说，极大可能是成立的。让他们的验证快一点，再快一点。你把林峰的研究论文给诺贝尔组委会提交上去。可是验证结果没有出来，现在就提交上去。今天我见林峰了，他催促我再快一点，尽快验证。我感觉他的状态不对。当时他自言自语说了一句话，他以为我没听见，其实我都听见了。什么？他说他的时间不多了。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他有什么难言之隐呢？过去我没查过他的背景，今天回来以后，我查了一下，他是林氏集团的继承人。什么？他不是农村出来的穷小子吗？这件事情是有点复杂，还有待进一步的落实。哦，对了，我还查到他在半年前在第一医院做过脑部 CT， 我已经派人去调取结果了。他肯定有什么事在瞒着我。教授，查到了，我们把医院所有的档案都调了出来，查清楚了。怎么样？教授，林峰得了脑癌，半年前已经是晚期了。脑癌？怎么会这样啊？教授，他是我这一生中见过最优秀的年轻人，他将成为全世界最年轻的诺贝尔物理学奖的获得者呀！他才30岁，更难得的是他品格高尚，是我见过最有素质、最有涵养的人。我一直难以想象，这世界上怎么会有这么完美的年轻人呢？我们将痛失一位闪耀的巨星呐！教授。马上备车去江城。是。通知大夏所有做相关学术的教授和泰斗，一颗彗星即将陨落，我们要送他最后一程。徐教授，实验室传来消息，林峰提出的量子隧穿衍生效应验证成功了，太神奇了！这将会颠覆全世界的基础物理学。这个人出自我们大夏。这是我们大夏首次出现颠覆性的基础物理学理论。别走了，你这个病继续治疗还是可以延长寿命的。钱重要还是命重要啊？不行，大夫，我必须得走。你们都看到了，我儿子都这么大了，还一事无成。哎呀，我这条烂命啊，死了不算什么。如果我把钱都花光了，那我儿子可怎么办呢？你这个年轻人，你到底怎么回事？你看看你爸爸都已经成什么样了，你是铁石心肠吗？你为什么无动于衷？爸，那你怎么想的？什么叫我怎么想的呀？我肯定啊是想活着看你娶妻生子，事业有成。但是我不能这么自私啊！我要给你挣钱，如果让我选择是活下来还是把钱给你，我肯定会选择后者的呀。是？什么叫是吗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就是那个病房，梨花蛋准备好了没有？准备好了。等会儿大夫会让他做选择要不要继续留下来治病。只要小峰说出那一句要让爸爸活下去，要给爸爸治病，无论花多少钱都要给爸爸治病。只要他说出来，考验就通过了。是。只要他说出来，我和玲玲就会进入病房，告诉他真相，然后我们就一家团聚，你们就立马放礼花弹，鼓掌，听到没有？是。幼稚，你这个死丫头懂什么呀？走。妈，你有没有想过，万一发生意外怎么办？万一他林峰为了省钱不治了怎么办？你有没有想过？怎么可能？我自己养大了儿子，我还不知道吗？小峰从小就善良、淳朴、有孝心。还记得那年冬天，小峰，你怎么了？爸，
能不能带我去医院看一下？我头好痛。都怪爸爸没用，没赚到钱，我这儿就只有50块钱了。本打算给你奶奶买只鸡补补身体的，你这……算了，不去看了，还是给奶奶补身体重要。小峰啊，从小就很有孝心。嘘，就在那儿了。什么叫是吗？你什么意思啊？2个小时了，爸，我没多少时间了啊！你这样对我有意思？他什么意思？什么叫还没多少时间了？难道是看穿了我在演戏？不可能，他不可能知道。你这个当儿子的是怎么说话的？我都有点看不下去了。大夫，你不要这么说我儿子，我儿子啊，只是这么一说。小峰，咱不治了啊，太浪费钱了，走。不治了，那得多痛苦啊！哎呀，可心疼父亲了，真有孝心呀！儿子，没事儿的，只要你未来啊能够成才，只要你以后能够健康、平安、快乐的生活，准备，马上大团圆了。命算得了什么呢？爸爸就算是为了你，你何必为了别人而痛苦委屈自己呢？我都知道了，我全都知道了，你为什么还要演我？儿子，只要你能够快乐的生活，我就算是……好，既然你这样说，那就别治了。继续治疗会拖累家庭，会拖垮我的前程，对不对？大夫，我们放弃治疗。什么？这说什么？我错了。转折了，这是不对，情况不对劲了。你这是怎么当儿子的？你爸这样的老年人说不治就不治了，你就给他不治了？他这个病如果不治的话，最多再活3、5年；如果持续治疗的话，寿命可以延长很多的。你这个年轻人有手有脚的，你去赚钱呀，去赚钱给你爸治病呀！有什么好治的？他自己都说了，浪费那钱做什么？继续治疗会拖垮我的前程，那就放弃治疗好了。你是怎么给别人当儿子的？就因为怕给你爸治病花钱，你就不治了？儿子，你说的是真的？你真的不想给我治了？爸，你何苦委屈自己？不是你自己说的浪费了钱做什么？不是你自己说的不治了？不是你自己说的会耽误我的前程吗？我是在考验你呀！完蛋了，本来是一场考验，现在出了大问题。有你这么当儿子的吗？你是在开玩笑吗？你是不是因为太悲伤了，所以才胡说八道？对，我很悲伤。我理解家属的情绪，
但是你也不能胡说八道啊！这个世界上哪有儿子不管爹的呀？是啊，这哪有儿子不管父亲的？你怎么还在演啊？他是我最得意的儿子，怎么会说出那样的话？我再考验他一次，我再给他最后一次机会。他如果执迷不悟，以后休想继承家业。儿子，咱们父子情深，爸爸虽然怕耽误你的前程，不想治疗了，但是你这么说，爸爸心里难受啊。是吗？那我想让爸爸再难受一些。我林峰从今日起要和林建业彻底断绝父子关系，我要和林建业断绝父子关系！断绝了父子关系，你们就再也不能道德绑架我了吧？你们就再也不能说哪有儿子不管爹的，他不再是我爸。为了放弃治疗，你要断绝父子关系。杀死你的育儿计划失败了，林峰！林峰！终于来了，妈，我还有1个多小时，我以为就再也见不到你了。畜生！妈，我没有你这样的儿子。你刚才说什么？你是得了实情饭了吗？你要和你爸断绝关系？差不多该摊牌了吗？你们摊牌之后，我也该摊牌了。宿主生命只剩下1小时30分，10分钟后您将开始虚弱，进入濒死状态。建议找一个好地方躺着等死。1小时30分钟后，您将正式失去所有生命指征。现在有多恨我，等会儿是否就可以平息白发人送黑发人的悲伤？这个被子谋灭的自家人，我爱你。你不要，你别白养了！到底养你这么大，养你有什么用？现在你要死，我让你干什么去了？简直就是个傻子，干什么？现在干嘛？你再说一遍，我让你说，你说！你再说一遍，你刚才说什么？你说，你再说一遍。说什么？你刚才跟你爸说的什么？我说我要对我爸放弃治疗。你再说一遍。我说我要断绝父子关系。爸，看清楚他的真面目了吗？他嫌你得了病，怕你拖累他，现在要跟你断绝父子关系。你现在不跟他摊牌，等什么呀？闭嘴！我就要说，现在就跟他摊牌，告诉他咱家有的事情，让他后悔，让他后悔。闭嘴！小峰，你别胡说了好不好？你是不是压力太大了？你是不是？别胡说！你爸真的对你很好的，你知不知道？他一直都在布局，他一直都很爱你，他真的非常非常的爱你。窒息的爱，我养不起。如果没有什么别的事儿，我就先走了。你站住！我再给你最后一个机会，收回你刚才的话。小峰，小峰，快收回啊！
我说要是没有什么别的事儿，我就先走了。小风，滚吧！我永远没有你这样的儿子。宿主剩余时间1个小时25分。老林，30年，我却培养了一个白眼狼。还好我考验了他最后一次，否则我将公司的未来交给这样一个无情之人的手上，肯定会酿成大祸。哎呀妈，别哭了，大不了我们给他几10万，让他不用为收回费发愁。他也就只配得上这点儿。把村子里面的老房子拆了，把里面的东西搬出来处理掉。30年的布局，我却培养了一个无用之人，把所有的东西都给我抹平，抹平！老林，再给他一次机会吧。你闭嘴！都是因为你慈母多败儿，这些年就是你太温柔了，天天去宠着他，爱着他。如果听我的，让他多吃一点苦，他怎么会变成现在这样丧良心的人？你就宠着吧，你看看把他宠成什么样子了！我哪里宠他了？他考试成绩下降了1分，你让我骂他3天不准吃饭，就因为我每天给他吃了1顿饭，这就叫宠吗？他还是个孩子，正在长身体的时候，这能叫宠吗？玉不雕不成器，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，必先劳其筋骨，饿其体肤，空乏其身。不吃苦中苦，怎么成为人上人？李建业，他是你的亲生儿子，也是从我身上掉下来的一块肉。他的家庭条件明明很好，可是从小到大，他过得却不如留守儿童。他已经够吃苦了，他已经吃到了这个世界上大多数人都无法吃到的苦头了，你还要他怎样吃苦？哎呀，爸妈，你们能不能别吵了？在我看来，他就是蜜罐里长大的孩子。他有每天走30里山路去上学吗？我有，我每天走30里山路去上学，我吃了多少苦？他要被别人看不起吗？我有。你从小，你父母有每天给你巨大的压力吗？从小，你父母有对你道德绑架吗？现在和以前能一样吗？你小时候每天走30里的山路上学，那是因为你身边有一群和你一样需要走山路上学的孩子。你不要跟我胡搅蛮缠！你小时候穿着破衣服、破鞋子，那是因为你身边有一群和你一样穿破衣服、破鞋子的人。小峰从小穿着破衣服、破鞋子，他身边的人却穿着崭新的衣服和新鞋。我无法忘记那天晚上，一大堆小朋友围着他，嘲笑他，欺负他。脚趾头都露出来了，小纸袋，小纸袋，好脏啊！它好臭啊！好臭啊！妈妈，你怎么在这里？喊你回家吃饭。明天妈带你去镇上买新衣服。不用了，爸爸挣钱不容易，身上这身还能穿。下次有人欺负你，记得还手。不能还手，要是还手打伤了别人，我怕家里赔钱。爸爸说咱们家里穷，负担不起。妈妈，你怎么了？儿子，你不要这么懂事。你慈母多败儿，
你就是太温柔了。你看看你把他宠成什么样子了！是，都是我的错，都是我，你没有错，你没有这个。老子本来就没错，我含辛茹苦培养他30年，我做哪一件事不是为了他？我做哪一件事不是为了让他成才？成才有什么用？没用，一点用都没有。他现在不但没成才，连良心都没。30岁了，一事无成，连最基本的孝心都没了。而这一切都是因为你。对，都是因为我，都是因为我。爸妈，你们能不能消停一点，别吵了？爸，我都说了，眼儿都是白眼狼，不像我可是小喵。你喂，哎呀，不就是2000万的消费酒水吗？挂我账上。哎呀，你烦不烦啊？2000万你跟我客气半天，说出去别人还以为我邻家大小姐，连2000万都消费不起。挂我。你以后能不能少花点钱？爸，连你也说我。都散了吧，考验结束了。都散了，考验结束了。是，30年的布局失败了，我跟这个白眼狼从此断绝关系。集团的继承人重新选择。怎么就剩白眼狼了？快了，都给我关了！30年的布局，这么多人配合，这么多人共同策划来培养他，怎么就培养出这么一个毫无孝心的白眼狼？他居然说没钱治疗，放弃治疗！以我对小峰的了解，我觉得这件事情另有隐情。他有个屁的隐情，他就是天生坏人。全部取库！林家出了个白眼狼，临走的意思是，这里所有的记忆全部给我抹除掉，这里所有生活过的痕迹全部给我擦干净。李总，这是在林少房间里找到的。什么林少？已经断绝关系了，那个孽畜白眼狼不配做林总的儿子。你还是看看，这是在枕头底下找到的。全部停下来！爸妈，各种素未谋面的家人们，你们好。当你们看见这封信的时候，可能我已经不在人世了。不要为我伤心，不要为我哭泣，请所有人为我祝福，为我欢呼，因为今天的我终于可以躺下休息了。我不是死亡，我只是长眠。我终于可以酣畅淋漓，再无顾虑的睡一觉。3岁那年，我开始懂事。遥远的记忆里，爸爸总是在过年的时候回来。那时候幼稚的我发下宏愿，我想快快长大，然后帮那个辛苦的男人扛起这个家。在这样的宏愿之中，我每天刻苦的学习，我努力的求索，我不敢睡觉。从我上小学的时候开始，每天凌晨1点才可以躺下睡觉，而每天5点就要起床学习。我真的好累。20多年的时光里，我最幸福的一天是大学毕业后的那个大年30。我一觉从30的晚上8点睡到了初一中午的10点。那天从床上醒来，我哭了。我努力的学习的专业知识，在爸爸不知道的地方，我和一个科学家见面。我提出了一个理论，他们说要去验证，验证成功后，也许我会获得诺贝尔奖。我想给爸爸一个惊喜，儿子真的成才了，但一定要等到尘埃落定才可以。还有一个秘密我想说，10年前我总是感觉头疼，莫名的流鼻血，我痛不欲生。半年前我去医院检查了，
大夫说我是脑癌晚期，我只能活半年的时间，而造成这个病的原因是长期的疲惫、长期营养不良、长期不就医以及睡眠不充足造成的。总之原因很多。我还要说个秘密，那天去检查完之后，我碰见了爸爸和一个姐妹。原来我家世富豪啊，原来我是被穷养的大哥。我心里很乱，我的时日不多了。看见这封信的时候，也许我已经要离开了人世间。最后，我希望所有的家人们不要为我伤心，我希望你们为我祝福。爸妈，我爱你们。找到他，都去给我找我儿子！天涯海角都要找到他！我要见人，死要见尸！要见到我的儿子，那是我最优秀的儿子！他为什么不说？为什么不告诉我们啊？10几岁的时候他就头疼，还流鼻血。他只是想去医院看一下，你为什么不让他去医院？你这个杀人犯！为了你所谓的让男孩子吃苦，你害死了他！你还我侄子命了！你还我侄子命了！哎，你冷静，你让我怎么冷静点？小峰是我亲眼看着长大的，当天那个晚上，明明我们都看见了。他说他头疼，他发烧，他还说什么小孩子都有什么毛病？闭嘴！都给我闭嘴！滚出去！都给我滚！林峰，批准下来了，你坚持住，你让我看你最后一眼，我要把好消息告诉你，你坚持住啊！我不难受吗？你们都在说我有什么错？我就是想让我儿子从小多受一点苦而已，我有什么错？他这么年轻，我怎么会想到他会得绝症？我怎么会知道？你还有你啊！是，你没有错，全世界都有错。小峰出生就是个错。徐教授，前面就是临时清查会议室，快点儿！现在说什么都没用，现在找到他才是正事儿。而且我现在依然觉得，他这么年轻，不可能得绝症。我有充分的理由相信，他就是在赌气，就是想让我着急，就是故意想让我难过，故意想让我后悔。简直不可理喻你！难道不是吗？啊，他这么年轻，怎么可能会得这样的病呢？而且你们别忘了，半年前他就知道了我们的身份，他就是在故意的赌气，他就是在刺激我们，不是不可能啊！你打我，畜生！难道不是吗？难道信里面写什么你们就要相信什么吗？我告诉你，我太了解现在年轻人的心理活动了。他就是在故意的赌气，故意的刺激我们。他信里面说他在研究物理学理论，有可能获得诺贝尔奖，这样的事情你们也相信吗？他是我们看着长大的，这样的事情如果他真能做得出来，我们会不知道吗？有这个可能吗？不要因为一封信就妄下结论呐！林峰说的是真的。你是徐教授，大夏物理学泰斗，徐教授。徐老，你怎么来了？你是林峰的父亲？我是。林峰他在哪儿？他的时间不多了，我有一个好消息，必须要马上告诉他呀！什么叫时间不多了？什么叫时间不多了？事情是这样的，前段时间我发现林峰不对劲。我时间不多了，
后来我进行调查以后才知道，他在半年前在第一医院做了脑部 CT， 他的医生告诉我，他患的是脑癌晚期。所以他的时间不多了呀。徐教授，是真的吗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！他还那么年轻，他不可能得这样的病，不可能！李先生，林峰他提出了量子随传效应，已经取得了初步的认定，但是诺贝尔组委会还需要进一步的确认。我将林峰的情况向组委会做了汇报，他们研究决定破例将他提前入围，给予他诺贝尔物理学奖的提名啊！他现在在哪儿？快告诉我，我要把这个好消息告诉他，他不用再等了，不必再等了呀！30分钟后，您将重生。不用了，不用重生了。我好累，我想回到我的房间里，我想休息。林少，林少，告诉林总，找到了，回家，他回家了，快让他们回来，少爷回家了。林少，林少，小峰，这么早就去上学啊？李叔叔这么早就去种地啊？嗨，家里孩子不争气，不刻苦努力学习，我只能拼命去种地，不然以后他没出路了，可怎么办啊？回头让弟弟来家里，我给他补课。不用，不用，你要成才啊！你是咱们全村最有希望成才的一个，你成才了，咱们全村脸上都有光。我会努力的。李叔叔，怎么连你也是假？我真是，我怎么就从来都没有怀疑过？从小到大，每天早上都会遇到的李叔叔是假的呢？我怎么就没有怀疑过？我该怀疑。你是咱们全村最有希望成才的一个，你成才了，咱们全村脸上都有光。做事，李叔叔都会鼓励我。对不起，我不该骗你。李少，你一定要坚持住，去医院，咱们去医院。李叔叔，扶我回我的房间，我只想在我的床上躺一会儿。什么？找到小峰了？林峰回家了？好，我马上过来。找到了，林峰回家了，走，咱们可以找他，来，快走！好，我们快走。林峰，希望你还来得及，希望你没事儿啊。通知集团所有人立刻赶往农村老家，所有人快点儿，快出发！小峰，你千万不要出事儿。
快！5点了，快起来背诵几篇课文，7点还得去学校呢。来，妈，昨天晚上12点才睡。哎呀，今天晚上让你早点睡啊！来。该起床了，哎，起来了呀！妈，以后我自己定闹钟，你多睡会儿吧。快，书本和文章都给你准备好了，快起来背诵自习，7点钟还要上学呢。谢谢妈。早啊！早。听说你硕士毕业了，去上班啊？暂且先兼职，在一个工厂里面。这么早就去上班啊？我提前3个小时过去，这样我就能多学点经济学的知识。我爸说的，把所有经济学的著作全部都背诵下来。等他过年回来，我不能再让他失望了。系统，关掉闹铃。林少，你抽开眼睛，关掉这个来电。别讲，不要睡觉啊，林少！时间。儿子，儿子，弟弟，姐姐来了。老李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小峰啊，小峰，不可能，我儿子还这么年轻，他不可能。医生，医生，给我找医生，快救救我儿子！无论花多少钱，我都愿意，把林氏集团给的我都愿意。救救我儿子！救救我儿子！你是教授，你是大教授，你可以认识很多医学教授。求求你，救救我儿子，救救他，救救他呀！救救我儿子，救他！宿主身份确认，生命信号消失，人生记录系统最终权限启动。谁在说话？那是什么？它在发光，飘在空中。半年前，宿主林峰确诊脑癌，在绝望之际，他激活了人生记录系统。我可以自动记录林峰一生生活的所有细节，进行储存录像。同时，在宿主死亡之后，如果对他人生影响最大的始作俑者感到了后悔，并且后悔值达到一个临界点，我可以给宿主一次重生的机会。重生？你能让小峰活过来？立刻，马上让他活过来！无论什么代价，我林家都可以给你。我求求你，把我的电话给让他行，求求你救救我的孩子，求你了，让小峰活过来。但宿主林峰在临终前主动放弃了重生的机会。不想重生，小峰竟然不愿意重生。为什么我的孩子，你就这么一刻都不愿意再多留吗？连妈妈，连让妈妈再和你多说说话都不愿意吗？是你，都是你，林仙玉，是你害得他连活都不想活了，他宁愿死，都不愿意再做你林子里的儿子一天。你自己好好看看，你看看啊！简直就是无理取闹！我严格要求他有什么错？男子不知苦中苦，怎为人上人？我怎么知道他会出这种意外？这怎么能怪我呢？
外，你快这叫意外！是谁在他说头疼生病的时候，还装上不给钱给他看病？是谁断了他所有的生活费？为这里也断了！这里林建业，你凭什么能对着我活着？你是哪里小我由于宿主林峰不愿复活，现生成宿主完整的人生录像。我儿子的人生就在这里面吗？观看完宿主的一生后，你们将有2个选择：一，你们将会有一次回到过去15年前的机会；二，维持现状，不做改变。回到过去，我能回到过去，我能看见他小峰了！快去把投影录像的设备拿过来！快拿来！设备装好了，快播放啊！哎呦，你快开始！你等什么呢？1992年12月18日，我出生了，父母给我取名叫林峰。我对小时候的印象深刻，我记得很清楚。我出生之后家里很穷，穷这几个字几乎贯穿了我的一生。爸爸，从小我的父母我也教育想吃棒棒我，糖。穷人家的孩子早当家，你这么从小就背负着一个使好命。吃的呢。咱们家里穷，你要好好的努力，你不要天天想着去吃那些好我是林吃的家的独苗，那些东西吃，我坚韧着改变整个家族坚强的内心。为什么？因为糖是甜的。甜有什么味道？无非就是孩子吃块糖嘛。林先生啊，怎么连块糖都不让孩子吃呢？徐大教授没听见吗？我姐夫说了，糖是甜的。恕我直言，糖是甜的，怎么了？在我姐夫眼里，儿子生下来就是要吃苦的。如果吃了甜，还怎么坚持吃苦？能不能闭嘴？能不能别再说了？许你做还不许我说了。姓林的，我当年就强烈反对让所有人陪你演这么一场30年的戏。当年我就说了，这是对林峰的残忍。你还骗我说想让他在普通家庭里面培养艰苦耐劳的精神，就这吗？5岁了，一口糖都没吃过，就这？我可怜的5岁的小侄子，他就是想吃一口糖，你却告诉他糖是甜的，不能吃。糖是甜的，是甜的，所以不能吃。是幸福的，是贪图享乐代名词，是骄奢淫逸的着力点。我只是想让他从小戒掉人世间所有的贪图享乐，我一直以来对所有蒙面的都挺有偏见。咱们吃块蛋糕。我总认为这样穷乡僻壤长大的坏小子，钱倒翻你的垃圾呀，能不能给我留个心意呀？直到今日我才感受到，路易威登呀，仅仅只是满大见了街都是，一面，同学们现在都可他的遭遇啊！却让我心疼的想哭。弟弟，姐姐现在很想了解你这30年来是怎么度过的。如果能再重来一次，别蹬鼻子上脸！爸妈不疼你，我疼你。你们两个吵了几10年，还没吵够呢！我没有跟他吵，我只在跟他讲道理。我跟他说这个糖就是想让他先安静下来行，我还想继续看下去。继续播放。妈妈，爸爸怎么还没来呀？再等等，爸爸快到了。
老林，爸爸，你怎么了？爸爸，没本事，没有赚到钱。爸爸去年走的时候，记得你说想吃糖，爸爸就去卖了点血，换了点钱，给你买了几块糖，来吃吧。卖血，换钱，卖糖，我不要！妈妈，你不要去卖血，卖血多疼啊！我不要糖了，我只要苦肉计，卖血这种鬼把戏都能演出来，给5岁的孩子演。我这是在给他上人生课呀！林先生，你知道吗？你的教育也太极端了呀！结果是好的嘛？这小峰是不是懂事多了？从来不乱要东西，也没有提出过什么过分的要求。爸爸为了吃糖去卖血，我不应该提想吃糖的，我让爸爸卖血。这我是个坏孩子。爸爸说糖是甜的，会腐蚀我坚强的内心。我都6岁了，怎么不懂事？我以后再也不吃甜的了，我要吃苦。我闭嘴吧你！林先生，当年他在卧室里的这个行为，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啊！我如果知道他当年在房间里有这样的行为，我肯定会及时制止的，我肯定会。林先生，你知道你这么做对一个孩子的心理压力有多大吗？就你这出苦肉戏，很有可能把孩子吓得心理扭曲呀！妈妈真好吃，妈妈真好吃。想吃吗？妈给你买。爸爸就去卖了点血，换了点钱，给你买了几块糖。我不吃，我错了，我不该看的，我不吃。爸爸总说我是林家最后的希望，我在肩膀上担任着光复林家的重任，要让我出人头地。老实说，科学家是这个世界上最神圣的职业。如果我成为科学家，我是不是就可以让爸爸妈妈脸上有光了？我是不是就可以让林家出人头地了？我要成为科学家。林先生让他一开始就吃苦，就是想把他培养成才，将来好继承林家的家业。但是他没想到的是，他这么做反而会让林峰认为自己要肩负重任呢。而在学校，老师又说科学家是最伟大的职业，于是他走上了另一条路。造化弄人呐，我们的验证工作也更加命也。流鼻血了，小峰这是怎么了？小峰流鼻血，说他头疼，难道他脑袋里的病就是从这个时候开始的？什么？不可能吧？这会儿林峰才20岁啊，这么早
出现症状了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继续看。能不能带我去医院看一下？我头好疼。小峰，你怎么了？冬天天干物燥，肯定是感冒伤风，又有点上火了。男孩子，你别这么娇气。可是我头真的好疼。都怪爸爸没用，没赚到钱。我这儿就只有50块钱了。本打算给你奶奶买只鸡补补身体的，你这……我记得那一次，小峰说要去看病，你不给他去看。你不让他去看，我当时不知道是这么个情况啊！他都流鼻血了，他的头疼到昏倒了，你不带他去医院吗？我当时就想着，一个20岁的小伙子能有什么事儿啊？我以为是天干物燥，流鼻血呢。你这个畜生！黄山，你说话给我注意点分寸，我忍你很久了。哪怕我的手指划伤了，虽然医生都会紧张的为我来服务，可我的弟弟头痛到昏迷流鼻血，或许这只是一句只有50块，这样的道德绑架让人窒息。50块钱了，李总，你这次确实错了，都晕倒了。我再说最后一遍，不看就全部都给我滚出去！继续播放。那之后，头疼成了常态，但我没有告诉任何人。我确信父亲说的是正确的。我一个小伙子又能有什么毛病？不就是感冒发烧吗？哪怕我他们死去活来，哪怕我每天都会有很长的时间无法正常的吃饭、睡觉，我依然坚信父亲的话的。虽然从来没有怀疑过父亲的话，但是最近我头疼的越来越频繁，有时候眼睛也会突然看不见东西。我能很明显的感觉到我的身体越来越不好。头疼这个毛病已经有10几年了，也是该去检查检查，究竟是什么原因。结果我却中了大奖，大夫说我是脑癌，已经晚期了，只有半年的生命。这一刻却忽然有一种莫名的释怀。间隔30年，确实也是到了该死的时候。他才30岁呀，正是人生的好年华。半年前他就去查了，他一个人，没有人陪他，却被大夫宣告了死亡。那时候我儿子是有多孤独，多无助，多绝望啊！我这个当妈的真的不合格。我对不起我儿子，我对不起我儿子。你打死我吧！你打死我吧！是我林建业逼死了我儿子，是我把他给逼死了！是我逼死了我儿子。他从小没有吃过糖，从小到大没有穿过暖和的衣服，没享受过，没吃过好的，没有人心疼他。儿子，儿子，如果有来生，爸一定让你成为这个世界上最幸福的人。你还想在来世继续逼死我侄子？你想让他下辈子也活在你的阴影里？我得到了生命即将走到尽头的消息后，我只有一个想法：我爸妈怎么办？家里谁来养活？我还没有奋斗成功。那一刻，我想能把所有的钱给我父母留下来。可正当我想办法弄点钱的时候，我却看见了我爸和一个叫他父亲的女人从车上走了下来。
那一刻，我多想我是认错了。小林啊，看见了没有？你装了30年，你儿子得了绝症，医生说他只有半年的时间。可是他最先想的事情不是自救，而是怎么给我们2口子留下点钱。你看见了吗？你听见了吗？他快要死了，却依然在想办法给我们2个老东西留下点钱来生活。可是他却看见了你从劳斯莱斯上走下来，看见了你穿的一双皮鞋，这些都是他经过所有网贷都买不起的呀！弟弟，如果有来生，再给我一次重新做你姐姐的机会好吗？姐姐会将所有的爱全部都给你。你的人生没享过一天的福，好苦啊！如果有来生，我再也不让你吃苦了。这辈子我这个当小姨的没有尽到职责，也甚至从来没见过。如果有来生，我要让你在蜜罐里长大。李涛，王总，去，给我死下来，全都给我死下来！我看见阿姨。好，我也去帮忙。他都知道，半年前他就看见了，那时候他的内心得多崩溃。刚得知死讯，又亲眼看见装了30年的我儿子那时候得多么的崩溃呀！系统，我儿子的系统，系统，对，系统，你刚才说有机会复活的，系统。你刚才说我们有2个选择，我们选择回到过去。系统，你在哪里呀？系统，我错了，求求你复活我儿子，让我儿子复生吧。我的宿主林峰在离世前放弃重生，他太累了，他想休息。但是系统，你说我们可以重生回到过去，我侄子不能重生，我们可以回到过去。系统，系统，我错了，给我们一次机会吧，我们现在重生就算重生啊！给我一次机会，让我再爱一。这个世界的林峰已经彻底死亡，但是检测到了最适合重生到10年前的林峰亲属。林峰选择死亡，但在另一个世界，你们却可以改变他的人生。为什么一定要把他逼成这样？人生在世，不就是希望自己的儿女快乐、健康、平安吗？可笑的是，我居然知情，还参与了配合林建业的演出。在屠杀林峰的这个环节里，林建业是刽子手，而我王珊却成为了领导者。宿主王珊，您是否选择回到10年前？选择回到10年前，则绑定本系统；反之，将抹除所有您关于本系统的记忆。诺贝尔组委会决定，下个月正式将本届物理学奖颁发给已逝的林峰先生。林小姐，你拥有一位世界上最优秀的弟弟。优秀有什么用啊？我那个只见过一面的弟弟，如果可以，我希望你平庸而幸福。宿主00，您是否选择回到10年前？您选择是，则绑定本系统；反之，将抹除所有您关于本系统的记忆。我选择回到10年前。怎么又有灰了？每天都会有专人打扫这个老房子，不会有灰。就是有，我儿子以前活着的时候，天天用这个桌子，那个时候桌子干净的很，现在
就是没有以前干净。我马上安排人再打扫。林建业等人不具备重生条件，现抹除关于本系统的记忆。我现在就安排人打扫。王翠不具备重生条件，李涛不具备重生条件，现抹除关于本系统的记忆。我真的重生了，我重生回到了10年前。快去林家村，以最快的速度去林家村。另外，联系省城最好的医院，召集全省的医生，召集全国最优秀的脑科医生前来会诊。我侄子要体检，全面的体检。是。我回来了，我真的回来了，我回到了10年前。这时候他的病症才刚刚开始，还没有开始癌变。这一世，我不允许你再吃苦了。你是不是从欧洲医学院留学回来的？你们教授是不是专攻脑科？哎，大小姐，你闹哪样啊？1天内把你的教授弄到江城来。如果明天这个时候我看不见你和你的教授，我让你活着比死还难受。我的大小姐，你疯了！我不就是上次对你的小姐妹吹了个口哨吗？你都讹了我1000万零花钱了，你还不放过我？1天就1天，如果明天这个时候人没到位，你就完蛋了。你总得告诉我是什么事儿吧？过来给看个病。给谁啊？林大小姐，你怎么了？给我弟弟看。姐姐真的回到了10年前，这一次咱只吃糖不吃苦。头疼了好几年，现在有点加剧了，已经影响到我看书了。妈，哎，我去上学了。啊，行，慢点啊。爸爸说我一定要光宗耀祖。老师说了，科学家是这个世界上最伟大的职业。如果想光宗耀祖，我必须要成为科学家才行。其实我对数理化根本不感兴趣，但是为了让人家光宗耀祖，我必须要克服重重困难去学习。喂，你这破自行车有啥好说的？咱们好歹是大2的学生啊，你起码穿点干净点的衣服吧，至少别给咱班人丢脸不是啊？我操，大姐！爸，媳妇，找到你了。他哭什么？过来。你认识我？我操！这个女的图他什么？终于找他们。阿姨，你谁呀你？臭小子，你嫌弃我是不是？我操！我操！不是你到底是谁？你要干嘛？上车。上什么车？你要干嘛？我是你姐，是气死不错，看样子还来得及。你说你谁？我是你姐。你搞错人了，我叫林峰，我没有姐姐，也没有认过干姐姐。我爸我妈都是独生女，他们没有兄弟姐妹，所以我没有表姐，也没有堂姐。咱爸嘴里没实话。我叫林玲，是你亲戚，你化成灰我都认识你。我再跟你说一遍，咱爸林建业，咱妈王翠，而我是你同父同母的亲戚。你听明白了没有啊，林峰？你知道我爸妈的名字？上车啊！儿子，你是咱们老林家的独苗，老林家以后就靠你了。我是独苗啊。走吧。哎，你谁？你干嘛？
哎呀，上车！哎，你干什么你？我操！我操！不是，林峰他凭什么呀？我靠！别碰我！喜欢这个车吗？我只认识奔驰，这个车应该很贵吧？不贵啊，400万。400万啊！不好意思，我刚刚摸脏了，我问你，喜欢这个车吗？啊？回答我，喜欢还是不喜欢？我刚刚只是摸了一下美女，你该不会要是讹我吧？是你非要让我上车的？喜欢我送给你。你说什么？喜欢什么颜色？啊？美女，你别逗我了，我要去上课了。我带你去检查身体。啊？林峰藏的好深啊！这种美女居然都倒贴他，他凭什么？我操！奔驰 S！ 你是江城大学的学生吗？对，我是。你认识林峰吗？你有看见他吗？怎么又有找他的美女？同学，你认识林峰吗？这林小姐 ，CT 室已经安排好了，随时可以开始。林小姐，脑科专家已经全部到位，随时可以会诊。走。哎，不是你真要给我检查身体啊？对啊。你谁呀你？你到底要干什么？走。嘿。哎，走吧，专家都到齐了，去拿报告。你干什么呀你？带你检查身体啊！该不会是要拿我配型吧？我知道你是大人物，但求求你不要割我的肾。该不会是真的配上了吧？家里是独生子，我爸妈就我这一个独苗，他们还指望着我养活他们呢。我求求你们放过我吧！走吧。你头疼多久了？4、5年吧。还流鼻血？睡眠时间和质量咋样？睡眠质量还可以，每天都能睡4、5个小时。什么？4、5个小时？对啊，我小时候就是这样，每天睡4、5个小时，其实已经很……正常人一天起码7个小时，你回去之后每天起码要睡7到8个小时，不然你身体不是大问题的。那现在呢？现在脑子里长个小瘤子，压迫神经了，目前看来应该是良性的，做个小手术就能解决问题。幸亏来得早，来得晚的话可能会恶化。什么？我脑子里长了个瘤子？别太担心，是良性的。重生回10年前，来得及，我改变了弟弟的命运，立刻手术。医生，我弟弟怎么样了？放心，手术很成功。王康，找到小凤了吗？老板娘，我问了小凤的系主任，说小凤今天并没有去上学。啊？
他没去上课。我还查了严格的监控，看见小峰骑着自行车一路往学校里面去了，但是学校的监控器显示他并没有进学校，不知道去哪里了。逃课？对，他一定是逃课了。不可能啊！小峰从小就品学兼优，怎么可能会逃课呢？他最近学习压力大。前段时间邻居家的小孩迷恋上一款游戏，他还很好奇的问人家那是什么游戏。我感觉他肯定是逃课了，他去网吧了。啊！如果真的是这样，我立马去网吧里找找。你怎么来了？当然是来看我的大侄子。走，你赶紧走！看你穿的这么富丽堂皇的，让小芳看见了怎么办？你们还要瞒到什么时候啊？他今年20岁了，他现在是学习的关键时期，老林都忍着1年才见1次面。为了培养他吃苦耐劳的性格，你知道我们2口子付出了多少心血吗？付出了心血。你们知道你们对林峰的伤害有多大吗？我们伤害他什么了？不就是想让他趁着年轻多吃点苦吗？不就是瞒着他，不让他知道家里有钱吗？那怎么就伤害了？你到底要干嘛？赶紧走啊！他吃了很多苦，他受了很多伤。他受什么苦了？比起我们小时候，他这点算什么呀？老林小时候每天上学还要走几十里的山路呢，他现在简直就是神仙日子。他每天都头疼，你知道吗？头疼老热怎么了？他一个壮小伙能有什么问题啊？头疼到流鼻血，你知道吗？他这是上火加感冒而已。哎，不是，哎，你到底要说什么呀？他的身体每天都在极限状态，你们知道吗？怎么就极限了？他一个20岁的小伙子，这点苦怎么了？哎，你烦不烦呐？他是我儿子，不是你儿子，我自己知道心疼。儿子，妈错了，儿子！无论什么代价，我林家都可以给你。求求你救救我的孩子，求你了！你干嘛？哎，你哭什么呀？你神经病啊！哎，没事，你赶紧走，现在还不是见他的时候。等他30岁，通过了老林最后一次考验，我们就能一家团聚了。到时候，所有真相都会大白。最后一次考验，我假装啊得了绝症，我们放弃了。姐，我们等不到团圆了。姐，林峰等不到30岁了，我们不要再考验他了，好不好？你在胡说些什么呀？这里不欢迎你，赶紧滚！冥顽不灵，有些人就是不见棺材不落泪。你在嘀咕什么呢你？林建业不配当林峰的父亲。你在说些什么狗屁东西？而你亦不配当林峰的母亲。滚吧你发什么神经啊？人总是在最后一刻才幡然醒悟，可醒悟了又有什么用？世界上从来就没有后悔药。正如前世，林峰死去之后，你们哭天抢地的说希望能够重来，你们哭天抢地的说你们错了后悔，有什么用呢？告诉你们10日后的一切，你们依然不信。所以你说，从小我就生活在一个弥天大谎之中，我的父母编织了一个巨大的网，从亲戚到朋友，到左邻右舍，到我遇到的每一个人，全部都是一个人。爸爸妈妈都是固执的人，他们认为男孩要穷养，要让你吃得苦中苦。可我不这么认为，小姨也不这么认为。你说10年后我得了诺贝尔奖，然后我死了，你是重生回来的。这世界上你可以永远相信姐姐，我知道你的一切。5岁那年，你看见别人吃糖，你说你也想吃，爸爸不给你买，他说糖是甜的，而你只能吃苦。6岁那年，大年30，爸爸回到了家，给你买了糖，可他却说自己赚不到钱，乱写给你买的糖。对，他是世界上最好的爸爸。从此以后，我不敢再吃甜的，
会有罪恶感。那天夜里，你跪在房间里抽自己耳光，你恨自己为什么要吃糖，害得爸爸卖血给你买糖。你怎么知道的？可大年初8我过生日，吃将奶油蛋糕像垃圾一样扔掉。这可是妈妈从法国定做的，那是她2从法国小时内专门冷链空运过来的哦。可我却吃腻了。从法国回来的。 20岁那年，你头痛晕倒在家门口，你跟爸爸说你头疼流鼻血，你怎么了？爸爸却跪在地上抽自己耳光，他说怪他没钱没能力，现在只有50块钱，要么给你看病，要么拿钱买只鸡给奶奶补身体。他让你选，他逼你选，最后你选择了拿钱给奶奶补身体。你真的什么都知道？29岁，你头痛到无法正常生活，你去医院，医生说你得了脑癌晚期，你得知自己只有半年可活，想到的第一件事却是如何给爸妈留下一笔钱，让他们不再吃苦。可你转身却看到爸爸从劳斯莱斯上下来，你不确定他是不是你爸爸。30岁，爸爸说在最后考验你一次。于是他假装自己得了绝症，想要考验你是否有孝心，是否愿意为他放弃一切，为他治病。可他不知道，得了绝症的人其实是你，他不知道，你全部都知道。当你说出放弃治疗的那一刻，他绝望了，他以为你没有孝心。后来我们都来了，我们说你是白眼狼，那是我第一次见到你，你微笑着跟我打招呼，可我却告诉你，你不配成为我的家人。现在我回来了，回到了10年前。我想通过未来的事情告诉你，弟弟，你是我最好的家人，是我最爱的家人。家人。 10年后我从发过誓，如果以后能够回到现在再次见到你，此生我必定让你只吃糖，不吃苦。你是手术成功吗？很成功。医生说会有癌变的风险吗？不会了，已经割掉了，只要以后好好注意休息，不会再犯了。你又是谁？臭小子，韩小姨。小姨。今天你爸回来，他赶上了春运的最后一趟火车。小峰，走，咱们在门口接你爸去，快点。你爸在外面打工，不知道受了多少委屈。他为了供你上大学，天天在外边吃苦受累。小峰啊，你可一定要成才，一定要有出息，一定要吃苦耐劳，一定要对得起父母的含辛茹苦啊！妈啊，你和爸究竟希望我成为怎样的人？能够吃苦耐劳，有坚强勇敢的心，有上进心，有爱心，有孝心，有美好的品德，能够让咱们老人家光宗耀祖，让爸妈有面子，脸上有光。原来有这么多的寄托啊！妈，你希望我快乐吗？你才20岁，不要贪图快乐，快乐会腐蚀掉你顽强的品质和勇敢的精神。像你这个年纪，正是艰苦奋斗的时候。所谓吃得苦中苦，方为人上人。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，必先苦其心志，劳其筋骨，饿其体肤。那你希望我健康吗？瞎说什么呢？你一个20岁的小伙子，身体能有什么问题？健康那是60、70岁考虑的问题，你考虑那么远做什么？妈，你认为钱是这个世界上最重要的东西，还是亲情、快乐、平安、喜乐是这个世界上最重要的东西？
肯定是钱是最重要的，然后才是亲情、健康、平安、喜乐。唉，都怪爸爸妈妈没本事。小峰啊，对不起啊，爸爸妈妈没本事，赚不到钱，让你受苦了。但是爸妈已经努力了，以后就要靠你了啊！你一定要成才，一定要光宗耀祖，一定要让爸妈脸上有光啊！儿子，老婆，我打工回来了，过年好啊！快去啊！啊哈哈哈哈哈！儿子，哎呀，我看城里面的年轻人啊，都用这个 iPhone 手机，哎呀，爸也想给你买一个，但是爸今年打工又没赚到钱，都是爸没用。你不会怪我吧？那你希望我怪你吗？啊？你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没什么，妈做了一桌的好菜，趁热吃吧。咱家情况这么紧张，你怎么能为了我做什么好菜呢？你真的是你，哎呀，没事儿，咱们家虽然没钱，但是今天过年年夜饭得是好点的。行吧。以茶代酒，新的一年，爸爸对你的寄托是希望你能够成为一个勇敢、有承担的全才，希望你早日能够光宗耀祖。来，干杯！小峰，你怎么了？为什么要以茶代酒啊？你想喝酒啊？哎呀，是啊，都20年了，可以喝了。翠翠，你去那个村口小卖部买2瓶二锅头啊！你记得啊，买那个2块钱1瓶的。哎呀，要不然咱们家呀承担不起。好嘞。等等，啊，我想喝皇家礼炮。什么条件呀？还喝皇家礼炮？小峰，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腐蚀了？10几万1瓶的酒，张口就来。啊，你一个农村的妇女，怎么能知道皇家礼炮多少钱呢？我是在电视上看的。哎，对，你看他天天看电视。爸，我从小到大还没尝过皇家礼炮呢。听说你喝1瓶倒1瓶啊？你这胡说八道！我还喝1瓶倒1瓶，哎呦，咱家才多少钱？你小峰，咱这个条件怎么喝得起？妈，把你手上的欧米茄卖了，能换好几箱皇家礼炮呢。小峰，你在说什么呀？妈怎么听不懂？没事儿，我瞎说的。爸妈，我突然想起来一件事儿，想和你们2个说一下。哦，什么事儿啊？断绝父子关系吧。小峰，你在说什么东西啊？妈，断绝母子关系吧。你到底在说什么呀？做你们的儿子挺累的。小峰，你是不是知道什么了？全都知道。爸2口用心培养你，这也是为你好啊。儿子，爸妈都是为了你好啊，你可要记住，我们都是为了你好啊！你要记住，我们都是为了你好。那希望你以后不要再为我好。哪样啊？大年30能哪样啊？能不能好好过？
小峰，你爸真的是为你好呀！哎呀，嗨，哎呀，既然都知道了，那咱们呀就摊牌吧。哈哈，今天呀是大年30，咱们一家3口坐下来吃个团圆饭，明天再说。啊哈哈哈。对对对，一家3口，团的是什么圆？小峰，今天过年，咱们一家3口。咱们不是一家4口吗？爸妈，你们不打算认我了，怎么变成一家3口了？把我销户了？又长胖了一点，继续坚持啊！原来是你这个逆子啊！我就说好好的，小凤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原来是你这个孽障在背后搞鬼！你知道你爸为了培养小凤付出了多大的心血吗？放下吧，你又舍不得打我。通知一下，弟弟想要为自己活一次，看不上你林氏集团的继承权，他准备出去徒步旅行2年，特此通知。什么？什么？我从小就生活在你们编织的巨大的社会网里，这个村全是演员，我遇到的每个人全是演员。我想出去走走，看看这世上的真人长什么模样。我还没有见过真的世界。不行，绝对不行！你还要上学补课？没事的，没事的。这退学手续啊，我都办好了。这怎么还有你的事儿啊？王珊，你有病吧？你凭什么给我儿子退学？他是我儿子，不是你儿子。哇，这年夜饭做成这样，也真是煞费苦心了呀。王珊，当初这个育儿方案你可是亲口同意的，你是要闹哪样啊？我反悔了不行吗？我觉得你跟我姐脑子有病，你们就是俩变态。你才有病！王珊，谁让你擅作主张的？我们家小峰说他不想读书了，我就把学退了。你们拿我怎么样？你，姐夫，我这是为你好。滚！爸，我也是为了你好呀。你可要记住，我们都是为了你好啊！滚！都给我滚！不许出来，都给我滚！我们真的是为了你好。孽障！孽障啊！好了，爸妈，我想出去看世界了，再见。以前的我听你的话，要光宗耀祖，现在的我只希望我和所有人健康、平安、喜乐。你给我站住！你给我回来！你不许去！二位留步啊！滚！畜生！你给我滚！你没出过远门，我不放心，一起去。哎，小英，你别瞒着我。长本事了，还不让我晚了，给我老实点。哎呀，哎，那好烦啊！连自己姐姐都不愿意啊！哎呀，你们好烦啊！我今天心情特别复杂，我只想安静一会儿。不行，不行！